究竟，每到雨季便疼痛难忍。民女这里有些药，不知您可否？这一次又一次的，你觉得本官是你什么人呢？是我的错，是我不懂事。可我父亲快撑不住了。沈娘子，沈娘子，求求你，别再让我梦到你了啊！拜托了。喂，杨宗，怎么那么多东西啊？还有这个。问沈娘子啊。都是我们的。这是什么呀？之后要用的东西啊。这边，我说这多谢陆廷尉。沈娘子。你带的这一箱死沉死沉的东西，原来是律法书啊！陆廷尉事事说律法，那我不得多读点律法书吗？这样以后救爹爹或许有用。说的好像不相信我似的。那倒不是，我多懂点不是好的吗？以枭首斩弃士三死，与毛作与坤作，叔叔二等为五行。这本太难了。男子入鱼，女子入鱼。我就是想问你这俩字怎么读？谁想靠近你？冲稿，你识字识全了。这文字怎么都那么晦涩呀？这冲稿又是什么意思啊？苦役。那苦役就苦役呗，这律法本身就是要让百姓熟知且遵守，这么晦涩都读不懂，怎么遵守？